多尔衮算老几？我今天来取你的人头，就凭你不知天高地厚！拿命来！受伤了，芒古斯贝勒，非常抱歉，没能帮上您的忙。林大汗快来了，抓紧时间加固围场吧。刘贝勒，你太客气了，你们能来，我们科尔沁已经是感激不尽了。对了，多尔衮呢？哎呀，一言难尽，回头再说吧。五个山。快带两位贝勒进去治伤。嗯，两位贝勒，快里面请。大汗派二位贝勒前来驰援我科尔沁，而今又因为科尔沁负了伤，我芒古斯真是羞愧不已啊！欧格，欧格，欧格，玉儿，欧格，你没事吧？玉儿，你怎么回来？你赶快回去，你现在是大金的人，应该回到大汗的身边的。龙格，见过各位贝勒。龙格也来了，一路辛苦。这是龙格的职责。侧福晋欣喜科尔沁，偷偷的跑出来，大汗命我保护侧福晋回圣经。其实你们不应该来的，我们科尔沁现在是危在旦夕。如果玉儿有什么闪失，我如何向大汗交代？玉儿，你不该来这里。我要和欧格在一起，狠狠地教训察哈尔人。报！林丹汗和额哲来了，已在十里外扎营。这么快就到了？要不是上天眷顾，恐怕我们就见不到芒古斯贝勒了。这个玉儿，胆子越来越大了，还有那个龙格，就是无用。您又不是不知道玉儿的脾气，他会听龙格的话吗？他的心思我知道，他是在逼我放了多尔衮。我也不知道劝过您多少次了，可是您就是不听。大汗，科尔沁急报，什么情况？济尔哈朗和豪格节节败退。息怒，大汗，放了多尔衮吧。大汗，您要早做决断，晚了就来不及了。大汗，为了科尔沁和玉儿，请速派多尔衮吧。臣也认为，察哈尔凶猛，非十四贝勒不可呀。罢了，范先生，传旨吧，命多尔衮多铎领兵五千，火速驰援科尔沁，要快。十四贝勒，哎，快快快，把门打开！十四贝勒，范先生，你怎么来了？是不是科尔沁失利啊？侧福晋呢？济尔哈朗和豪格在前方失利，科尔沁被围困了。大汗命你和十五贝勒火速驰援呐！打了败仗才想起我。哎呀，十四贝勒，你就别怄气了。难道你眼睁睁地看着侧福晋被那个额哲给抢走吗？范先生，我这就去。大汗只给了你五千骑兵啊！够了，多了是累赘。啊，好好好。
我不是已经把海兰珠给你们送过去了吗？你们怎么出尔反尔？蒙古寺，你勾结皇太极，阻碍我统一蒙古的大业，你是蒙古的叛徒。今天我林丹汗就要替成吉思汗清理门户。林丹汗，你狼子野心，我们不会让你阴谋得逞的。傅寒，别跟他啰嗦了，快快下令吧，我们直接杀进去，我都等得不耐烦了。林丹汗，你这是要美丽的草原变成废墟吗？你这是要遭天谴的。这不是大玉儿吗？他怎么也在这儿？大玉儿，我还正想去圣京找你呢，没想到你自己先过来了。弟兄们，一会儿杀进去的时候都不要伤了我的大玉儿，听见了没有？听见了。傅寒，赶快下令吧。成吉思汗的子孙们，统一蒙古的大业就在今天。杀！杀！快带玉儿撤退！我不走，欧阁。侧福晋，玉儿，如果你还叫我欧阁，就赶快离开这里，快走！想不到，科尔沁今天就毁在我芒古斯的手里。二位贝勒，我们只有五千人，他们有200000，能行吗？兵不在多，在精。用兵之道，在于出其不意。我想林丹汗怎么也想不到，多尔衮会突然出现在草原之上。哥，你说我们要怎样才能给他们一次出其不意？据探子来报，吉尔哈朗和豪格已经兵败，退回到了科尔沁城。如果不出意外的话，林丹汗明天一早就会攻城。我们现在出发。最快也要明天一早才能到达科尔沁城了。那我们该怎么办？将士们连夜兼程赶路，到时肯定疲惫不堪，无法杀敌。咱们现在抓紧时间休息，明天天一亮就出发。希望芒古斯贝勒能够撑几个时辰。我们只有5000人马，不能和他们正面冲突。既然要打，就得打得他们不敢再来科尔沁。好，明天我们就从他们的后裔报仇。我有一个口袋计划。多多，明天从东西两侧包抄科尔沁城，你带着人马打着我的旗号从西侧攻城，敌人一乱就会往东侧逃窜，我就在那里守株待兔，活捉林丹汗和额哲。好，
14贝勒、15贝勒，你们可是我科尔沁的救星啊！科尔沁的儿郎们，杀吧！把那些可恨的察哈尔人从我们科尔沁赶出去！怎么，多尔衮的援军赶来了，赶快向东撤！不能撤，我要征服科尔沁。你想让察哈尔全军覆没吗？快撤！快撤！撤！赤的儿子，多尔衮，我是皇太极身边的一条狗，一条狗。心爱的女人被人抢走了，你还替他卖命？
将，将，哥，林丹汗往西跑了，我们要不要乘胜追击？察哈尔气数已尽，以后也只能苟延残喘了。从此，蒙古草原上就再也没有这个强敌。多多，啊，我有个事想和你商量一下。哥，你说。这次科尔沁损失惨重，我想把我们的军饷还有战利品留给科尔沁，让他们重建家园。好，就按你说的办。两位贝勒，你们可救了我们科尔沁呐，请收我一拜。穆斯贝勒，使不得，使不得，请起，快，请起，快快请起。十四贝勒，十五贝勒，你们来的真是太及时了。还是我八哥英明。多尔衮，谢谢你。玉儿，对不起，我来晚了。不。你证明了你自己，你是大金不可或缺的英雄。多尔衮，我为你骄傲。科尔沁的草原上，那是群星闪耀啊！大金的四位贝勒爷不辞辛苦，为我们打败了不可一世的林丹汗，真是解气呀！来，我们敬四位尊贵的贝勒爷。多尔衮，谢谢你。已经说过很多次了。四位贝勒爷，跳舞去吧。哎，多尔衮，玉儿，我有好多话想和你说，还是别说了。你难道没有话想对我讲吗？看，有流星。我们第一次相见的那个夜晚，也有这么美的流星。多尔衮。就让我们把感情埋藏在心底吧，把精力放在建功立业上。我相信你一定会成为一个大英雄的。玉儿，我不会让你失望的，我会成为英雄的。我会成为最有权势的人，
皇太极，我终有一天会打败你，夺回我的玉儿。侧福晋，十四贝勒，对不起，我不希望你们有事。叩见大汗，叩见大汗。起来，多尔衮，好样的！你不愧是我爱新觉罗家族的好男儿。谢谢大汗，如果没有大汗的信任，没有大汗的栽培，就没有我多尔衮的今天。多尔衮此次出征，以少胜多，杀敌无数，终于除去了我大金多年的心头之患。为表彰你的卓越战功，我赐名莫尔根代卿，多多同时封赏。谢大汗。嗯，大汗，蒙古斯贝勒特地命我来向大汗致谢，要不是十四贝勒、十五贝勒及时赶到，我们科尔沁人可能就看不到明天的太阳了。这话就见外了，大金跟科尔沁是一家人。谢大汗。大汗，玉儿有罪。起来吧，没事，回来就好。他们俩果真没有单独在一起过吗？是的，大汗，属下一直跟着侧福晋，并没有发现侧福晋和十四贝勒有什么不寻常的举动。看来是我多虑了。属下认为侧福晋那么睿智，断不会做背叛大汗的事情。十四贝勒也是懂得大是大非的人。上次在修罗，这次在科尔沁，多尔衮表现得很出色，立了大功。看来我是该重用他了。今日大家高兴，我把十年前从科尔沁带来的酒拿出来，大家都好好喝一回吧。谢谢八嫂。来，多尔衮多多，我敬你们俩一杯，今天我真的太高兴了。谢大汗。谢大汗。豪哥，你呀可要好好的跟两位叔叔学习。只要阿玛给我机会，我也会不负众望的。大汗，这次豪哥也是英勇善战，将来啊肯定要比我们出色。败军之将何谈英勇啊，他什么都好，就是太毛躁了。要成为优秀的将领，还需要磨砺啊。十四贝勒，真心替你高兴。莫尔根代卿是聪明的意思，那你以后就是聪明王了。谢侧福晋，这也是大汗的厚爱。哎，玉姐姐，苏莫尔呢？他不舒服，屋里待着呢。等一下我去看看他。哟，差点忘了，今天有件喜事要宣布。哲哲，你来说。修罗王上书，膝下有一位公主，年方二八，特别仰慕多尔衮你，恳求跟大金联姻。我跟大汗也已经商量过了，就把他许配给多尔衮做福晋吧。大汗，大福晋，我一个人过得挺好的。我说了，我不想娶福晋。说什么傻话呀，男大当婚，再说了你额娘也不在了，我作为八嫂理应给你选一位贤惠的福晋呢。十四弟，你在修罗可是家喻户晓的人物啊。大汗真是折煞多尔衮了。你如果跟修罗公主联姻，对大金和修罗都是十分利好的事。玉儿，你说对吧？大汗英明，十四贝勒，这是好事。我呢，已经答应修罗王了，这事儿就这么定了。来，喝酒。
苏墨儿。哎，是我贝勒，您别过来。怎么了？我会传染给你的。哼，我又不怕。你要是生病了，那可就是我的罪过了。那好啊，这样的话，你就可以来我府上伺候我，也刚好抵过。那怎么可能呢？我要照顾格格的。看你说的那么认真，方才我是和你说笑的。哎，苏墨儿，你有没有考虑过自己的将来？我一个丫鬟有什么将来啊？这，比如说嫁人啊。苏墨儿，我是认真的，你知不知道？我第一次在科尔沁见到你的时候，我朵朵，好啊，你真的在这里啊？你对得起我吗？你，哼！哎，满月，你还不快去追？可是，没事的，你去吧。好，那我先去了，待会儿我再过来。没有，我真的没有啊！你还记得吗？两年前在城墙上，你是怎么跟我发誓的？这我当然记得。我多多，一定娶你满月为妻，永不变心。那现在呢？你还没有娶我呢，就已经变心了。我没变心，我，你一直在我心里。那苏墨儿呢？他还在。你两颗心呢？嗯，这太医都说了，不信你自个儿问问去。你，哎，我的姑奶奶，你别闹了好不好？你要是再这样，小心被别的姑娘挤了去。谁稀罕你了？爱挤挤去呗。天下的贝勒王子那么多，我还非得盯着你啊？你可别忘了，我阿玛是大汗，我随便挑一个驸马，都比你多多要强。好。这可是你说的，行，你有空的话自己去挑驸马吧，我还不凑这个热闹。站住！你什么意思吗？不是你自己说要去挑驸马吗？哎哎哎，好，姑奶奶，我说你别闹了好不好？那苏富儿和我，你就只能挑一个。你说话呀，苏墨儿和我，你只能挑一个。好，我看出来你是不打算挑我了，是不是？我死给你看！哎，要是再胡闹，我真的不要你了。那你到底挑谁？满玉，你和苏墨儿两个我都喜欢，所以你们两个我都要娶。你还要娶两个？嗯，娶啊。哎哎哎哎！娶！哎，姑奶奶，你放手，疼啊！哎，你娶这丫鬟为妻，你不是在羞辱我吗？哎呀，你放开！我实话跟你说了吧，我早就打算好了。到时候啊，我娶你做正父亲，娶她做侧父亲。这样你满意了吧？你就不怕我欺负她呀？这个，那是以后的事儿。不过呢，我还需要你帮我管理其他一大群的侧父亲，怎么样？多多，你还来劲了是不是？是不是？疼疼疼！刚才。我去了八嫂那儿，是去谈迎娶修罗公主的事儿。你知道我不愿意的，这是政治婚姻。
你以后别来找我了。你生气了？那我现在就去找八嫂，我不娶了。不娶？你以为婚姻是儿戏吗？大汗当众赐婚，为的就是让你无法拒绝。这就是他给我的嘉奖，他这招可真够高明的。你误会我的意思了。我想你有自己的生活。我的生活就是守着你啊。多尔衮，你忘了在科尔沁的神秘人吗？要不是他的话，我们差点犯了大错。我们应该感谢他的提醒。我不怕犯错。可是我怕，我不是一个人。姑姑说的对，我的一举一动会牵扯到科尔沁部落的身家性命。你要理解我。我希望以后见到你，不是现在这个样子。记住了，你是独儿衮，是顶天立地的大英雄。那你听说过英雄气短，儿女情长吗？你不要再钻牛角尖了。我多希望还能看到那个以前的独儿衮，那个神采奕奕的独儿衮，而不是你现在这副苦大仇深的样子。你应该向大汗学习。向他学习？你们兄弟俩有的时候真的很像，为了大金，为了百姓，都殚精竭力地去争取，去奉献，哪怕前面困难重重，都阻挡不了你们的勇气。大金是我的责任，但我和八哥不一样，有一点他就断然做不到。什么？为了你，我可以牺牲一切，我可以抛弃一切，可以忍受一切，只要能让你开心，能让你放心，我什么都愿意去做。我说过，我独儿衮这一世就为两个人而活，一个是我额娘，还有一个就是你。可是独儿衮，我们这辈子可能在一起了。不，我们永远会在一起。就这样，我守望着你，你也守望着我。虽然隔着这宫墙，虽然隔着他，但我知道我们的心是紧紧的贴在一起的。多尔衮，听我一句话，既为了你，也为了我，为了整个大金，请放下心中的恩怨，全力辅佐你八哥。请放下心中的恩怨，以国家为重，全力去辅佐你八哥。我知道你一直在这么做，我也知道你心里头觉得憋屈，觉得难过，觉得伤痛。多尔衮，我不是在说笑。玉儿，你变了。我没变，是那个神秘人提醒了我。可他这分明就是大汗派来监视我们的。不管是不是大汗的人，但他告诉你我，活着就该如履薄冰。你八哥也是如此。这不该是你说的话，这由八嫂说还差不多。这是我的肺腑之言。你帮着八哥说话，还是你的肺腑之言？你就没有想过我的感受？多尔衮，我就是想要你不再憋屈，不再伤痛，不再难过，才这么说的。如果你心里一直藏着仇恨，你就无法走出过去的阴霾。你的笑，你的拼杀，你的立功，全是演给别人看的。我不要你再演下去了，这样对你太不公平，让你太累了。玉儿，你想让我怎么样？你到底想让我怎么样？他把你夺走了，我不能抗一生。他要我去修罗，我就得去修罗；让我去打察哈尔，我就得去打察哈尔。我在夹缝中求生存，我强颜欢笑，我努力的来博取他的信任，他的欢心。我做的这一切还不够吗？你知道我这两年是怎么过来的？我知道你的心很累，累也是我自己的事儿。可我不忍心让你那么累，让你背负那么多。唯心量大者，才能成就大局。
才能成就大事业。你八哥，他迟早会成为一代明君的。他有气度，有胸襟，心中怀有黎民百姓，这个天下迟早是他的。你应该辅佐他，去帮他。你笑什么？是吗？我笑了吗？我忘了，你是皇太极的侧福晋。你什么意思？你是当侧福晋当久了，人跟了皇太极，心也跟了皇太极吧？你，我怎么就没想到这一点呢？我为什么就早没想到这一点？行，算我傻，算我天真，算我看错了人。什么聪明王，那是用意儿换来的，他夺走了我的意儿，封了我个什么爵号，有什么用啊？有什么用啊？哥，你别难过，想开点好不好？我怎么想得开？我怎么想得开？你知道吗？你知道这两年我是怎么过来的？你知道这两年我的心有多累，我的心有多痛？玉儿跟我说，说的心再痛，只要心还在，再痛也得活下去。只要心还在，哥，哥。但是现在心不在了，心不在了，我这心再痛再痛，我痛的我都没知觉了，你让我怎么活下去啊？哥，你别这样，别这样。皇太极，格格，这十四贝勒也真是的，就自己气呼呼的走了，丢下您一个人，不怪他。格格，您太委屈了，您总是竭尽心力的为他们俩着想，却很少想到自己。
一个是大汗，一个是多尔衮，他们一个是我丈夫，一个是我深爱的人，我夹在他们中间，我能怎么做？也许我真的错了，嫁错了，活错了，也说错了。哥哥，可您都是一片好心呢，我太低估他的痛了，我还是不够了解他。是啊，他怎么能忘记弑母夺位的仇人？是我太天真了，是我太傻了，就凭我一句话，他怎么可能去忘掉所有的仇恨呢？哥哥，您别难过了，十四贝勒他会懂您的心的，他早晚会懂的。我也以为他会明白，我也以为他会懂，可你没看到他当时的表情，那眼神我永远都忘不了，简直把我的心都挖出来了。哥哥您别难过了。苏墨，我是不是做错了？我是不是太残忍了？我是不是不应该让他放下仇恨？哥哥您没错，哥哥你的心里太苦了。多尔衮，你原谅我，我不是存心的，不是故意的，我不想让你心痛，我只是不想让你再这样背负下去。多尔衮，是我太苛责了。